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收看《转个得用》，我是主持人徐国勇。傅昆萁念之在之的花东三法、交通三法，不但绿营还团批评不断，就连现在蓝营内部反弹声音也不断。朱立伦说要有共识啦，但是宝说要拆开来处理啦。傅昆萁的总召威信瞬间打了折扣，我看不是打折而已，会打到骨折。他真的会服气吗？还是会继续乱搞？大家在问。对于建设，其实只要对国计民生有帮助，我们支持嘛。但是如果是钱坑法案，真的就要好好考虑。如果到花莲可以把山挖一个洞开过去，从中央山脉过去，那我们可以挖一个洞到阿里山上啊。阿里山也很重要啊。有网友就这么讲啊，对不对？那所有的山都很重要，大家都要挖一个洞，都开个山路过去好了。要看看经济效益、可行性到底可不可行，要评估对环境的迫害会不会产生重大的影响。不然这样子，我们以后到金山啊，台北到金山也从阳明山开一个山洞过去啊，金山也很热闹啊，很重要啊，好不好？所以大家在问，可以吗？所以我们看到最近，另外在台湾引起了媒体旋风的黄仁勋，表示他要在台湾设立第二座的 AI 研发中心，又让各个县市跃跃欲试，大家都来争取。哎呀，拜托 NVIDIA 辉达，请来我们这个城市或这个县市来设厂。那辉达愿意加码台湾 ，Intel。他的基辛格，他 CEO 说什么叫 IT？ 我们以前说 IT 产业，那 IT 就是 Intel 加台湾。换句话讲，没有台湾就没有 IT， 意思就是这样子。所以在显示了 AI 时代台湾的重要性。这个时候我们又看到了美国总统拜登再一次重申保卫台湾的安全。他说，为了台湾的安全，美国不排除出动美国的军队来保卫台湾。哇！如果从 NVIDIA、辉达等等，我想我们就可以理解台湾为什么这么重要。所以在这个时候，这些议题会让我们台湾人大家好好去思考，我们到底有多重要，我们的地位在哪里。所以今天我们就这些议题要好好的来探讨。首先，我来介绍我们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资深媒体人，我们郑佩芬姐。主持人好，大家好。我们的立法委员王世坚阿 Ken， 勇哥好，大家晚安。我们资深媒体人王世奇，大家好。还有我们的资深媒体人林玉慧小芳，大家好。还有我们的新北市议员陈伟杰，勇哥好，大家好。我们的政治评论员汪杰明，大家好。来，我们看一下花东交通三法。花东三法列举财务、工程、技术、环境及立法可能性等等各方面，国民党的智库说还要再评估啦。其实他说还要再评估，叫客气啦，给你面子啦。他意思就是说未使做的啦，只不过给你个面子啦，委婉一点的讲法啦。朱立伦怎么讲？重要法案的确需要寻求共识。那之前有没有共识？之前好像你们有共识就是要把它碾过去现在呢，发现人民反弹了这个时候就需要共识。等一下我会来讲，所以看看他们文传会的主委立法委员李彦秀怎么讲。花东三法不是蓝营共识，716之前不会硬推，可是当时傅昆萁怎么讲的？7月16日非过不可。如果没有共识，他敢这么讲吗？那到底有没有共识？有哪一些人签了这个法案呢？我们看看陈其迈来酸这个法案，说：“傅昆萁啊，你强推花东三法，好像是国民党主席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不见了吗？”我们来看个相关报道来。国民党团总召傅昆萁力推的花东交通建设三法，不止党团涌现杂音，国民党智库也认为，在财务、工程、环境还有立法都需要再评估。花东三法有它的必要性，但是也有它的一个大家共同取得共识的一个过程，不同的意见多沟通，最后形成共识，大家推动的重要政策。要有路线的选择，要进行可行性的评估，要进行综合规划。那你把这些全部都跳过去，他们内部先这个谈好再说啦不然好像
看起来傅昆萁好像是党主席一样，他说什么就说了算。陈其迈开酸，近来傅昆萁俨然成为国民党党主席，但就连自诩蓝营大兵的苗栗县长庄东锦都说花东三法根本是假议题，就算强过也会害死花莲。硬因为了无两造的问题啦，这点行政院做唔到啊。其实你之前你立法院总来县政府了解哈，忙先机构来了，其实有讲的事情，讲迄做咧用法律的不能回事啦。哀鸿前坑法案反而成为最大的致命伤。傅昆萁试图举高铁 BOT 案来解套，说开放国内企业或外资来建设或营运，政府可以零出资，但连自家立委都不买单。台湾高铁原始股东是收400多亿啊，要几千亿的，后面全部是政府出的，最大股东交通部啊，如果没有政府介入，台湾高铁是盖不起来。花东快速道路这个就比较简单了，2000多亿啊，交通部也做了好几次的可行性评估，看起来比较可行啊。我们是可以从简单的这3个案子分开来通过，3个都违宪，合起来也是违宪，拆开来就不违宪啊。这当然是违反权力分立原则嘛，所以不要在那里欧龙写的了。3个都停下来以后就撤案，韩国也应该是撤案。韩院长领衔的，韩院长你要不要撤案？张启仁你要不要撤案？才是真的釜底抽薪嘛。在各方压力下，傅昆萁也不再坚持7月16号3读，说会等党内有共识才共推，也一改先前大炮个性，一整天都没有露面，选择沉默。花东三法党内有杂音，南委说倾向3案来拆开处理。赖士葆说花东快是比较可行，可不可行还不知道嘞，因为都没有讨论，也没有做任何评估，也没有做环境评估，也没有可行性评估，都没有。环岛高铁和国道6号东延环评技术太多问题都没有解决，老实说也没那么急。讲话比较委婉啊，就是不行啦。黄国昌怎么讲？哎呀，应该个别细腻的予以讨论。问题是黄国昌，你当时为什么讨论1分钟、讨论3分钟、讨论10分钟，总共也没有到10分钟，6分钟加起来总共11分钟，你就让他过？你黄国昌没有阻挡你也没有讨论，现在你要个别细致讨论。显然这个人也是看人说人话，看鬼说鬼话，这个就是黄国昌。钟东锦这次讲的真正的话，大家看钟东锦怎么讲？他说：“哎呀，花东三法是个假议题啦，中央不可能有此预算。”真的，当然就不可能有此预算嘛。傅昆萁没有能力找到企业投资，你看一巴掌往傅昆萁头上就打下去了。韩国有提过这件事，但我跟他说，这样花莲会被害死了，就不可能的代志嘛。另外呢，可以一日往返花莲，谁还要在那边住？就像苏澳高开了以后，苏澳快开了以后，苏澳改开了以后，苏澳没有人住了。就像雪山隧道开了以后，坪林就落寞了，就是最简单的啊。柯建铭说不要放烟幕弹啊，3个都撤案才是釜底抽薪。为什么？不然就是要放烟幕弹欺骗台湾人民，因为他们还是要用公务预算，或者是要政府编预算，根本就不是说政府零出资。所以呢，傅昆萁称曾经提前跟3法来换国会扩权，柯建铭博士说我会蠢到那个程度吗？所以傅昆萁又说谎话了。那民进党党政人士说应该先撤回前跟3法，再来谈财政收支划分法。所以从这里来讲，这都是跟立法院有关。我们现场有个立法委员王世坚，阿 Ken 怎么来看？永科部长，其实当初傅昆萁提的时候，第一点根本就是吹牛了。他连不要说环境影响评估，连最基本的可行性评估都没有做之下，而且在立法院的讨论，在委员会的讨论的时候，就像你刚刚讲的，前后讨论几次，加起来才11分钟。那这里面黄国昌不但鬼扯，而且黄国昌在对大家解释的时候说，那我们等新内阁520就定位之后，我们再请交通部来做审慎的评估。他当初讲是这么讲哦，结果头一转，马上又跟傅昆萁沆瀣一气啦，因为他们很清楚的，他就是希望傅昆萁的国民党这52票能够帮助黄国昌来报一箭之仇。他认为他对我们绿色的选民，对我们民进党，他要来报仇哦。为什么报仇？这原因讲起来太多了。
因为它背离了我们台湾价值，背离了我们绿色阵营之后，有一阵子它确实是被绿色选民抵制。那所以在这个部分，他要东山再起，尤其他下一个政治工作，他是要去参选新北市长，所以他借由跟国民党的结合，要帮助他在新北能够来参选新北市长，所以他们之间就这样结合了。那这一个结合当中，傅昆萁最可恶的第二点就是说，他明知不可行哦。其实傅昆萁很清楚，总共加起来要2兆5千亿的这个花东三法，他现在傅昆萁一开始他就说啊，不用，也不用你政府出。这个啊，我们用这个 BOT 的方式，那事实上 BOT 一定要有一个自偿性，你一定要有这3条公路，那它要有回收，要能够有通行费可以收取。那大家都很清楚，在花东这个部分，因为我们产业受限的关系，它变成只有观光的这一个运输用途。那么如果没有产业、没有商业客的话，那么这样子的营运量完全不可能支撑任何的回收。阿健，你知不知道有人计算出来了？如果要 BOT 高铁 BOT 到花莲，你知道一张票要多少钱吗？因为有人计算出来，它的工程费等等，通通把它计算下去以后，一张票至少是现在高铁的30几倍到40倍。也就是说，从台北到花莲，或者是从这个所谓的台中到花莲这样子，一张票高铁票到花莲要9万多块台币单程，9万多块台币，然后往返要18万。我跟你讲，这个美国嘛变那贵了。你坐华航、坐长荣，坐到美国去啊，机票都不要那么贵。所以这个可行吗？这胡说八道啦！而且这还是必须你工程技术有办法克服哦。花东地区那边的山势，它的路况，跟它的山形的状况，大家很清楚，很多工程技术是无法克服的。那即便你刚刚讲的，如果有这么多的费用，平均下来一张票10万元，大家也愿意做的话，那你至少工程技术没办法克服，那也没有这样子的工程团队愿意做可以做。上个礼拜前几天啊，基隆光那一小块稍微一点走山之下，就那个状况了。所以我们台湾的东部花东的地形没办法承受这么重大的一个工程冲击，所以我认为傅昆萁他明明知道，他并不是不晓得，他也有很多产业界的朋友啊。那你 BOT 没有人来，勇哥，我认为如果 BOT 真有人来，大概只有一个人，大概只有一个对象，他不是为了投资，不是为了台湾好，他为了政治目的，那就是中共嘛。除非中共他想大举进军我们台湾，他才可能来做这个杀头的生意。所以看到了傅昆萁多会胡说八道，我让大家看，这个人叫做何暖轩。何暖轩他是轨道协会的理事长，他现在退休了。其实他当过高铁局的局长，高铁就是在他手中盖出来的。好，他当过台铁局的局长，他当过我们这个邮政。我们中华邮政的董事长，他当过交通部的次长，他还当过高工局我们高速公路高工局的局长。你看他对交通是多内行。那他跟他辩论，结果他说地震来，你知道傅昆萁多胡说八道呢？他说地震来我们的车子2秒以内就可以刹车，现在这些技术都不是问题。结果呢，有个粉专马上打脸傅昆萁，这都是从物理学，所有的专家都说就是这样子。他说势必要发明一种叫做傅昆萁号列车，其减速的性能是高铁的37.5倍强，紧急停止的时候将会接受4.25个重力加速度的激励，大概是 F1 赛车比赛中承受的激励。问题是高铁是没有安全带的，若以4.25G 的这个重力加速度来减速的话，乘客会直接抛飞出去，往前就抛飞出去。
然后砸在座椅或每一个车厢的门上，直接变成肉酱，直接变成肉酱，因为那个速度太快，2秒一停，冲过去，300多公里的速度冲过去。有人说那200公里呢？200公里那就不是肉酱，会变肉饼，没有沉降，但是会变饼。所以大家知道，我们在高速公路，你的时速100公里撞上去，大概就挂了。尤其那时候还有绑安全带的哦，还有气球哦。所以啊，大家在讲这个的时候，这个人多会胡说八道，就傅昆萁胡说八道，乱讲一通。这物理他没有学过吗？大家都知道啊。所以石起怎么来看这个胡说八道的傅昆萁？我觉得对傅昆萁讲的话认真，那就真的是无言以对了，因为他就是在胡说八道，他讲的东西全部在胡说八道，因为他没有要跟你认真讨论，他的目的就像刚刚世坚委员讲，他的目的叫做政治目的嘛，他只是要引进特定的政治势力，然后来在台湾可以做支配、做操控啊。所以你要跟他讲这些细节的时候，我真心觉得傅昆萁不是不懂，他是故意糊弄。因为呢，网络上面影片都找到，傅昆萁在当花莲县长的时候，接受花莲县议会议员的质询的时候，他亲口说花东的这些什么什么铁路、高铁啊这些不可能达成。6号打通6号中央山脉，为什么？他说不可能，因为地热100多度。好像那个不可能，现在突然变可能，是怎么回事？那如果这个可能的话，我们可以打通阳明山啊，从台北直通金山啊，那直通金山那个火山算什么，就给它穿过去啊。对啊，所以他当初明明就说不可能，但是现在通通变可能，现在还可以时速300公里，在2秒之内停下来，整辆车会飞到太平洋了，在花莲那个地方。所以你跟他讨论这些重力加速度啦、物理学啦这些，我都觉得是白费唇舌，因为他的目的就没有要跟你专业讨论，更何况他的公开骗人哦。他跟何暖轩在节目上面哦，他还说有这个都有做过评估，何暖轩就一直叫他拿一本，你那个拿给我看，结果那根本就是西部高铁嘛。然后所以傅昆萁想要西部高铁也没有2秒钟停啊，因为没有啊，要几秒你知不知道？要90秒，是嘛？那最快90秒。傅昆萁就是假装在骗人说，你看有评估，他根本就没有做过环岛高铁的评估嘛，他就是鱼目混珠，骗听不懂的人，骗不会去找到资料的人。你刚好碰到何暖轩，他就是做那一本西部高铁评估报告的人，他清清楚楚。因为他说是高铁局的局长啊。对，所以傅昆萁没有要跟你真心讨论，他只有政治目的。所以你刚刚又提到黄国昌，其实国民党为什么内部有一些意见，然后我觉得那些都是在周边呐、都是在旁边里面这样子插到一点，根本就不是重点。重点叫做你就算集体合并起来讨论，或者是分开讨论，它都违宪。它就是违宪，你们不用讨论这件事情，你们立法院不能主动做。所以黄国昌在那边，哇，这边这个应该要分开讨论，没有这回事啦。立法院就是不能僭越行政权，这件事情是要由行政院主动来这个做完评估之后编列预算的，所以不劳您费心了，好不好？傅昆萁3案拆开处理，怎么处理？就违反宪法嘛，宪法规定。立法院不得为增加预算之决议嘛，你这个就是增加预算的决议嘛。他说没有来要 BOT， 可是他的条文里面写什么？没有人来投标的时候，政府编预算，请问那不就是增加预算的决议吗？所以啊，这个傅昆萁还有国民党胡说八道。我现在要讲，他们说啊，国民党主席说没有共识之前啊，我们不进行。可是当时如果没有共识，为什么江启臣副院长、立法院副院长还有立法院的院长韩国瑜，他们2个都签名了。那到底有没有共识啊？没有共识，他签什么名？而且签完名，案子提出来以后，朱立伦从来没有讲过话，一直到现在人民真的反弹，发现他违宪又这么多的问题的时候，他突然间说没有共识。所以换句话讲，朱立伦是被傅昆萁摸头。现在发现啊，哎呀，给他摸了头以后长拉力啦，所以现在跳出来了，是不是？
我觉得整个国民党根本是失心疯，从这个国会扩权一直到现在，完全跟着傅昆萁在那边闹，在那边报仇，在那边这个凌迟台湾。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离谱的一件事。现在网络上有很多人说，特别是小草在讲说当时根本就没有要讨论这个在528之前呢他们要这个呼噜呼噜的3读通过，根本就没有这个所谓2兆多的法案。来，我给各位看，这个是证据。这是5月7号的时候，国民党他们当时所要提出来的。我特别把傅昆萁这3个字全部框起来，框给大家看。那这个3个是什么？在5月7号的时候他们准备提出来，就是花东3法。他们当时就想要呼隆呼隆的通过花东3法。而刚才这个主持人有提到说，这个有关于环岛高速公路跟这个国道6号以及这个花东3法的这部分，你看看这个有53位的立法委员，53位的立法委员特别框起来有傅昆萁、韩国瑜跟江启臣，这个也是傅昆萁、韩国瑜跟江启臣53位那都全部签啊，全签啊，所以这个叫没有共识哦。傅昆萁你当然要负责，但是整个国民党。整个这个包括韩国瑜跟江启臣，我没有见过过去每一个这个立法院的院长，他们对于一些重大的法案没有看过这个院长自己来提案的，很少见。但是你现在看到，包括立法院的院长跟副院长，动不动就跑去提案，甚至于今天更夸张的是，在今天下午的时候，韩国瑜还跑去内政委员会，韩国瑜院长他院长不做了，他跑去内政委员会去审案子。这不是很奇怪的事情吗？所以这些，如果傅昆萁，当然这个荒唐的法案是傅昆萁为了他想要在花莲持续他的这个政治生命，然后希望能够在国民党内要维持他的政治声量，那因此而拿出来的报复民进党的案子。但是国民党你们的人难道都没有责任吗？我觉得这非常夸张的。刚才其实主持人提到宪法70条有提到。立法委员得删减预算，可以删减预算，但不能增加预算。所以这不管你拆成3法，或者你3法要撤迁，或者是你要拆成300案、3000案都一样，因为这些全部都是违宪。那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做？其实老实讲，我刚刚看了一下因为这个傅昆萁是受到谁的影响？傅昆萁受到叶元之的影响，因为叶元之叫他说这个你们为什么要罢免我？你要先罢免傅昆萁啊！那我刚刚也看了傅昆萁在现在的罢免社团里面现在他那个社团光他那个 LINE 的群组里面有将近850人，所以傅昆萁一定看着哇，没有想到我提出这3案，我本来是想要在花莲人面前呢要大展身手的要好好的让看到花莲人让他看到我在台北也是话最也跟党，就没想到他现在也是罢免之列。所以傅昆萁为什么撤案？其实他并不是反省，他的报复之心呢，他报复台湾人的心还是存在的。但是呢，他是因为受到叶元之的影响，因为叶元之呼吁大家要罢免傅昆萁所以呢，他因此才会把这个三个案子往后延。所以罢免傅昆萁在国民党里面也形成了某一部分的共识吗？因为叶元之要罢免他，这蛮有意思的不过杰明，对，所以看到傅昆萁真的胡说八道。何远轩虽然他是警察大学毕业的，可是他后来在交通这方面有很大的钻研，所以他钻研了后来，你看他当了这么多交通这一方面的局长，还后来当到交通部的次长，也当过华航的董事长。华航的罢工就是在他手里化解的，然后呢，华航在他手里也赚钱，所以他讲，傅昆萁说2秒以内高铁就可以刹车，很多专家都直接讲2秒刹车，那每一个乘客都变肉酱。没错，他说开慢一点开200好了。他说200不是肉酱，是肉饼。这个有没有胡说八道啊？我觉得傅昆萁已经到了荒唐极致了就是说他知道何暖萱过去的经历，他竟然还敢上电视跟何暖萱来做辩论。基本上他是什么样的力让他觉得他敢去这边辩论，而且胡说八道？我觉得韩国瑜要负责任。韩国瑜身为立法院的院长，竟然会跟着这个就是傅昆萁签署提案，这我们很少看到立法院长会做这个签署的动作。当时想一句是韩国瑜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你怎么敢去做签署？你是立法院长答案揭晓。
因为韩国瑜现在其实很紧张，不要忘记哦，韩国瑜曾经被高雄给罢免，他从高雄的高知名度一路到人人喊打的阶段。那么最近的民调已经显示嘛，韩国瑜我们知道在今年3月份的时候，他的民调非常高，哇，突然之间很多年轻人支持韩国瑜，但是看得出来没有，正式结果事情是反对韩国瑜人数大幅增加，已经飙到了将近有这个4成4哦，因为不表态有2成哦，所以这算起来的时候，已经有50%超过50%以上的人已经对韩国瑜感到韩国瑜真的就是一个草包，所以对韩国瑜来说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韩国瑜拜托你撤案吧。让你的这个立法院长这位置不要被傅昆萁给牵走了。我觉得今天那个2秒钟已经成为世纪笑话，因为大家都有看，我们说可能大家不能感受到200公里的速度刹车，2秒刹车。高铁是360公里，最高可以到360，大家都有开车在高速公路嘛，高速公路100公里。紧急刹车，有时候你那瞬间2秒之间，前面突然间停车也来不及，直接冲撞。速度越快，车子就毁掉，多少的交通事故？我告诉大家一个车祸的真实发生的，有一个立法委员，我想跟他讲出来没关系了，陈朝龙，瑞芳哈，在那个伟杰都知道嘛哈，陈朝龙他是坐在车子的后座，时速大概40几公里而已，40-50公里，可是突然间很急的紧急刹车，大概1秒钟，砰，马上刹住，司机有绑安全带，所以司机没事，因为那时候我们法律规定前座要绑安全带，后座没有规定要绑安全带，所以陈朝龙他刚好在讲电话，整个人往前冲，你知道吗？砰，他去撞到前面的挡风玻璃，从司机旁边去撞到挡风玻璃，40公里而已哦，40-50公里而已，因为他在山路，对，所以不会快到什么到40-50公里。我告诉大家，因为他是在我们立法院的同事嘛，阿根也知道嘛，你知道他这个颧骨这边骨头全部碎掉，眼睛。一只眼睛再见，整个碎掉。陈朝龙也因为这样子，所以陈朝龙在当立委的时候，当他重建，然后手术出院了以后，他第一件事做什么？你知道吗？他提案后座也要绑安全带，要跟美国一样。所以我们现在后座要绑安全带，就是陈朝龙他处理的，他就是这样。那我告诉大家，只不过是40-50公里而已，他的脸变成肉饼。他的脸这一部分变成肉，因为这一部分就整个撞到，那种加速度多可怕！300多公里会变肉酱啊！所以说2秒钟可以刹车，傅昆萁立马看差不多哎，这根本就是灾难现场。有人说这叫做千人赴死的高铁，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整个花莲地区整个地形是非常碎裂的，所以如果今天我们不要讲什么，只光雪隧就花多少时间嘛？雪隧差点做不起来。国民党当时2个法案，一个就是 BOT 高铁，一个就是雪隧。到阿扁时代的时候，是阿扁时代把它处理完，这2个基本上当时已经是完全没有办法动弹了。你知道说后来雪隧盖完之后，他们说当时在挖的过程当中，那个水就像翡翠水库一样，直接就滑落，那个根本没有办法铺好。那个状况，那你可以想一件事那只是雪隧今天你要在这个我们说的。中央山脉高1600公尺，中央山脉3950公尺，3900公尺下面你挖一个道，那所有山里面所酝酿的水，在挖的过程当中是这样下来，你就要止水完之后，你要知道3950公尺的压力，还有含水层水渗透下来的那个水会有多少？拜托的啦，人家所有的环保团体都说唔通啦。所以中东锦直接打脸，因为这在苗栗县议会因为这个苗栗县议会也很担心我们可以看它一个数字，因为苗栗县非常需要中央的帮助嘛这是2024年的预算，看得很清楚我们扣掉社会福利，你要不要嘛？要嘛，而且社会福利现在金额也在增加当中。教育、科学、文化，你要不要增加？要嘛。好了，那还有包括军事、国防这份，你已经是赚最少，要不要增加？要嘛。经济发展现在大家要赚钱，要。所以我们真正政府可以有运用的资金大约是6635亿元。如果今天被花东这个案子，还有包括最近的钱坑，另外一个钱坑法案就是地方那个财务划分那也是标准的钱坑。你知道这6600亿一拿走之后，对不起苗栗只有600多亿吧，不是6600亿吧？多亿，所以苗栗1年的预算包括公务员的薪水600多亿，600多亿所以换个角度来说，他们就担心这是苗栗县的国民党的议员说，如果今天傅昆萁的案子出来的时候，苗栗会怎么样？所以这个中东锦直接打脸他说
这个表面上啊，傅昆萁好像是要帮花莲再增加这个说住宿旅游嘛。他说害死花莲人了。他说我们先假设，当然坚哥已经说了，这个高铁是不可能有的哈。他说假设退一万步，高铁真的完成的时候，一日游啊。住宿直接死亡啊！连中东锦在苗栗都知道，因为苗栗基本上离高铁还有点距离哈，所以他都还有，因为苗栗现在是全台湾住宿率最高，跟南投一样，因为那边都是离高铁比较远的地方，所以他说花莲一旦有高铁的话，你不但没有办法振兴花莲，你是要花莲去死，这是以前国民党，现在是苗栗县长这个中东锦讲的。